仔细听，你睡觉时是不是也会像这样打鼾？打鼾大小声其实也会伤身。研究人员观察患者的鼾声分贝，距离1公尺如果超过55分贝，长期下来小心颈动脉明显变硬变厚，还会变成脑中风等心血管疾病的高风险族群。颈动脉的厚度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它要发生冠心症或是那个脑血管疾病的机会，大概是一般的2倍左右。但鼾声怎么会和颈动脉硬化有关？医师解释，中高频的鼾声来自于扁桃体、侧咽壁、舌根和喉部的阻塞。当这些部位阻塞时，局部缺氧，鼾声产生能量震动，造成动脉内皮受伤，而且还会增加胆固醇附着于管壁的机会，所以才说会导致动脉变厚硬化。比如说治疗打鼾的手术。那或者是减重，然后提早让鼾声被控制住，然后颈动脉变薄，不要再产生后面的更严重的周状动脉硬化这样子的情况。台湾有多少人会打鼾？15岁以上的民众高达2%，男生比女生多，而且年纪越大，体重越重，打鼾的比例就越高。打鼾音波不只影响枕边人，能量太高还会伤害自己。TVB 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